大家好，我是收电管理员。这一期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5块大有电池，这是3节电池包，是标称7.5安时的。这个网友公司是从平台上面订购的，用了时间不长，现在损坏掉了。然后这2块是大有原装5.2的电池包，有一块是相面材料损坏，然后拆保护板进行升级。这一块是电芯损坏。然后拆保护板进行升级。主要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在平台上面购买的这个电池包。这个因为这个看一下电芯全部生锈，没有做防锈处理，单层的连接片。还有这个基本上每一块电池都是这样，因为它这个定做的时候没有打胶，导致它这个排线全部断电，每一块电池，而且它这个特别松，每一块电池基本上都是这个问题，断裂。这个断裂我已经修补上了，而且它这个电芯啊用的品质不是太好，看一下这上面都有凹陷，然后电芯全部锈蚀，里面都有锈蚀。我感觉像是套皮的 C5D， 具体不去论证了。你看看，大家看看这个做工啊，这个做工生锈。这个电芯本来说是拆下来升级的，然后看到这个状况，网友也不修了，然后重新做几块，这2块升级，这几块板子，因为它用的是4.0的板子，识别容量比较低，所以就直接用5.2的全新保护板进行重新做。这样的话 8.0 可以充到7点多安时的容量，他们工程队也不会去进行2次充电，就是想要充满充2次。接下来我们将这个电池全部处理一下。现在电池已经全部点焊好，因为制作过程比较长，这一次一共全新制作了6块8.0的电池包，电芯用的是 40T，2块是拆那个原装5.2的保护板进行升级的。之前的3块是用的是 4.0的保护板，那个保护板识别容量较低，效果不太好。然后这个网友决定不用了，因为时间太长，所以就展示其中1块，每一块的品质都是一样的。这个是点焊效果。这个是原装5.2独立包装的板子。好的，今天的大有电池包定制就到此结束。